Hello，欢迎学习爬虫课程。那么从这节课开始，我们要跟大家讲一下一个比较完整的一个项目啊，就是这个减速网的整张爬虫。那么这个减速网整张爬虫的话，这个爬虫啊，相当于我们之前跟大家讲的那些爬虫啊，它会更加支点更加完整一点啊。有哪些地方更加完整一点呢？首先第一点的话啊，我们会将爬下的这个数据保存在这个 MySQL 数据库当中啊，这个的话也是我们如果在公司里面作为一个真正的爬虫工程师需要做的事情，对吧？好，第二点的话。就是啊，我们因为简书网这个网站的话啊，它跟普通的网站真的有很大的区别啊。它里面的话有很多这种数据的话，不是直接渲染的，就是它这个里面它是通过阿贾克斯的形式把它给加载进去的。那么如果你采用传统的 Scrapy 框架去排除的话啊，有的数据你就根本就排除不到啊。所以的话，我们会跟大家讲一个啊，就是使用这个Selenium 加 Chrome Driver 来集中到这个 Scrapy 框架当中，然后的话把一些啊就是动态加载的数据也把它给排下来，好吧？这是第二点啊。第三点的话，就是我们会去爬取简书网的整个网站的数据的爬虫啊。相对来讲就是一个比较大一点的项目了，对不对？好，那么我们啊，这的话就是要跟大家讲一下我们的这个爬虫的一个特点哈。好，那么接下来的话，我们啊来带大家来写一下啊，就是所有的项目哈，所有的工程啊都是从第一步开始，对吧？好，那么我们这地方啊来从第一步开始啊。好，首先的话来打开一下我们的这个 CMD， 这地方我已经 CD 到这个 Scrapy Demo 里面啊，我在应该是那一个项目啊。好，直接到这个里面。接下来我们在这个地方来创建一个项目，然后的话带大家来写一下啊。好，然后是 Scrapy SCRPV start project PLGCD。那么这个项目的名字我给它叫做简书啊，简书，下面 spider 吧。好，这样的话就创建完了一个项目。接下来我在 CD 到这个简书 spider 里面，然后的话创建一个 cross spider 的爬虫啊。好 ，CD 到这个什么呢？简书啊，然后的话，我们这个地方 scrpy.gnspider， 然后是这个杠 T 啊，指定它的这个模板 CRAWL。那么现在我们啊爬取的，我们写的这个爬虫是以这个 cross 啊这种类型的爬虫，因为 cross by 的这种爬虫的话，它可以给它指定这个规则，它就可以全部按照这个规则。这满足这个 UR 的规则，它就全部去爬取，对吧？那么一般我们去写一个网站啊的那个整站爬虫的话，一般情况下都是使用这个 cross spider 去写啊，因为它的话不需要我们自己去请求，它直接可以自动帮你去完成，对吧？就是碰到满足条件的 UR 我就帮你爬，碰到满足条件的我就帮你爬，这样的话才是我们啊要去做一个整站爬虫的一个必须条件，对不对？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再给这个爬虫取个名字哈，这个爬虫名字我给它取就叫做 JS， 好吧，就叫 JS 啊。然后的话，这个地方再给它指定一下这个域名，那么这个域名就是简书点 com， 好吧？好，那么这样的话，我们的就创建好了一个爬虫，创建完这个爬虫以后，接下来我们再来打开一下我们的这个 PyCharm， 然后的话来用 PyCharm 来打开啊。好，这地方我们来打开新建啊，不是新建哈，是打开项目，打开，然后的话找到我们刚刚创建的这个项目啊，这地方是简书 spider， 然后的话来打开，在新状态当中打开，好吧？好，这个东西我们把它给最小化啊，然后的话来到这边，最小化错了哈，我应该是要拿那个才对啊，应该刚刚最小化错了啊，拿这个。好，那么我们首先第一步啊，要去修改一下它的这个 Python 检测器啊的这个虚拟环境，好吧？好，这个地方我们来改一下啊，改成这个 crawler env 啊。好，这个改完以后，接下来我们这地方再来新建一个 start.py 的一个的文件啊 ，start。好，然后的话我们来写 from 啊这个 scrpy import 这个 cmdline， 然后的话 cmdline.se 执行，然后的话这个爬虫 scrpy 啊 craw 爬虫名字叫做 js 对吧？点 speed.svit。好，这样的话我们的这个起始文件就已经写好了。写好了以后，接下来我们再把这个 settings 文件当中的这个东西把它给写下哈。首先第一个是这个遵守协议，那么我们给它改成这个 false 啊 false。好，然后的话还要增加一个什么的请求头，那么我们这地方来添加一下，可能加这个地方还少，取消注释一行对吧？好，然后的话我们接下来再把这个随机 use agent 把它给拿过来一下，好吧？这个东西没什么技术含量啊。我就直接从我之前那个项目拷贝过来啊，好，拿过来以后啊，那么我们现在这个爬虫相关的一些东西，我们就相当是写完了啊，写完了以后，接下来再回到我们的这个爬虫里面来写啊。好，那么我们这个地方的话哈，我们爬取这个什么呢？
爬取这个解数的话，我们要去爬取整张啊，就是对这个解数整个网站里面所有的那个文章全部的把它给爬下来。那么我们就要从哪里呢？就要从这个首页开始爬啊，就要从这个首页开始爬。所以的话，我们把这个首页的这个 URL 可能叫 C 复制份，然后的话拿到这地方啊，可能叫 V。好，就是我们从这个 URL 开始，对吧？从这个 URL 开始啊。然后的话，我们要爬这个解数网的整张爬虫。其实我们要爬的是什么呢？要爬的是这个整个网站里面所有的文章的详情页面，对，文章的详情页面啊。那么文章的详情页面它满足一个什么样的条件呢？它文章的详情页面哈，都是前面是一个域名，然后的话后面再跟上一个 P 的话代表的是这个一个文章的详情呢啊，就是一个帖子或者帖子或者文章的详情啊，然后后面再跟上一个就是这篇文章它的一个 UID 啊，就是一个 ID。那么这个 ID 的话啊，是一个数字以及小写的 A 到 Z 字母的一个人的组合，好吧？哎，这个东西我都跟大家分析好了啊。但是的话，大家如果在公司里面以后自己去写爬虫的话，你就要去分析这些东西啊。它的这个，而且它的这个 ID 的话，它的这个字符哈，就是总共的话是有12位啊，大家的话可以去数一下，好吧？总共就是12位啊。好，那么我们这个地方的话啊，就是说可以根据这个东西去根据它的这个规则来提取我们想要的 URL， 对不对？好，那么我们接下来的话啊，就可以来写了。这个地方我们要去提取的这个规则啊，它前面的话是一个是一个域名，那么这个地方我们就不写啊，我们这个地方就不写啊，这地方我们写个点，给个星号。因为有些时候的话啊，这个地方要说明一点哈，我们往下面走啊，往下面走。为什么？可能有的东西就会想是吧，老师为什么不这样呢？就是前面的话肯定要有一个解数点 com 这个东西啊，你这个地方写一个点星，星的话代表的是啊可有可无，对不对？那么为什么要可有可无呢？这个地方我跟大家解释一下，对吧？跟大家解释一下啊。好，那么我们把它给滚动到最下面啊。比如说我们现在的话把鼠标放在这个上面，然后我们右键来检查一下啊。这个的话是解数它的一个推荐的文章啊，这个是解数它的一个推荐的文章。那么以后我们要去爬取整个网站的话，我们就要来到这一个详情页面，然后的话再根据它的这个推荐的这个阅读，然后再去爬取这个里面的这个文章。爬取到这个里面的文章以后，爬取到这个文章以后，我再去爬取这篇文章相关的推荐的这个阅读，明白是吧？这样的话就实现那个整张的爬虫了。那这样的话实现这个整张的爬虫啊。好，那么在这地方啊，我们可以看到哈。我们来到这个页面的话，我这个地方啊，它的这个 URL 的话是一个什么呢？是一个斜杠 P 再更深这个东西。所以的话哈，它这个 URL 是不是前面没有这一个吧？是不是前面没有这个？对的。所以的话，我们这个地方的话啊，就要告诉他啊，你是前面可有可无，好吧？其实可有可无啊。好，那么这个地方我们就写个可有可无啊，然后的话再跟上这个斜杠 P 啊，后面再跟上这个 ID， 可能叫 C， 然后的话这个地方复制份。然后的话，这个地方总共是有12位啊，1、2、3、4、5、6、7、8、9、10、11、12，对吧？总共是有12位啊，而且你也可以去看一下它的这个 ID 的话，都是小写的 A 到 Z 以及那个0到9的一个整的数字，好吧？所以的话，我们这地方就可以这样去写啊， 0到9以及小写的 A 到 Z， 然后的话总共是有多少位呢？总共是有那个12位，那么我们就写个12，对不对？好，那么这样的话，我们这个 URL 就定义完成了啊，但是还没完成哈。还没完成，为什么没有完成呢？我们那个地方来看一下哈，现在本来我们要去爬取这篇文章，但是它的这个 URL 的话，它是不是等于斜杠 P 啊？然后的话再更生这个 ID， 后面还更生一个问号，就是这个查询字符上的这个参数啊。后面问号的这一串的话啊，是解数它通过这个 URL 啊，把这些参数发送给服务器。那么服务器的话接收到这个 URL 以后，它就可以根据这个东西把它给解析出来。但其实这个URL 的话还是前面这部分啊，好吧？这个的话是一个 Web 开发的一个相关的知识点哈，就是通过问号的形式，后面叉叉叉等于叉叉叉的这种形式是叫做查询字符串，就是作为一个参数的形式放在这个 URL 当中传递过去啊。而真正的这个 URL 的话，其实还是前面这部分，明白是吧？好，但是的话哈，它这边加了，那么我们这个地方的话，是不是应该也要去写了？对不对？所以的话，这个后面它还有可能什么呢？一个点一个星的话，代表的是后面可有可无，有一个或者是可能有多个，对不对？因为这个里面的话，也有可能它只有它这串也没有啊，这串也没有。那么其实我们应该也要去爬取，
对，说的话，这个后面的话啊，应该是大概是点心啊，就是说，有可能有，也有可能没有，对。那么这些意外的话，我们都是需要去发现的，都是需要去发现的啊。好，这样的话，这个 callback 啊，callback 的话，我们是需要去写的，对吧？之前我们也跟大家讲过，就是你在写这个 callback 的时候，你要想一下，我在提取这个页面的时候，我是不是需要去爬取这个里面的数据？毫无疑问，我们现在来到这个详情页面，如果我们爬取到这个详情页面的话，那么里面这些数据是不是我们需要去爬取的？对，比如说这个标题啊，这个标题需要这个作者这个头像以及这个发布的时间这些东西，我们都是要去解析去爬取的，对不对？所以的话，我们这地方的话就要去写一个 callback 啊，然后的话我们这地方给它取个名字叫做什么呢？pass detail 吧，解析详情页面啊。然后的话，这地方写个 DTL 啊，好，然后的话，我们这地方先写个 pass，写 pass 啊，好，然后的话，第三个参数就这个 follow 的话，毫无疑问，我们也是让它等于这个 true，对吧？啊，比如说现在我已经来到这个详情页面了，那么这个详情页面当中这些推荐文章啊，是必须要进去爬取的，对，因为如果这一层哈，我们要去爬取这个整个网站的话，如果没有这一层，其实我们压根就没办法做了，压根就没办法做了哈。或者我们能做的就是去往下面滚动你看这个解说，它往下面滚动，往下面滚动，它会自动的给你加载啊。看看本的这个滚动条，它距离底部只有这么一点呢，只有这么一点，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下面文章可能不多了。但是，一旦我滑到底部某个地方的时候，它又跑到上面去了，跑到上面去了，说明什么呢？说明下面这个解说又自动的给我加载了一些这样的文章加在后面啊。那么这些行为的话，都是检出它会检测你这个浏览器滚动到距离底部多久多远的距离了，它就会自动的去加载这个数据，好吧？好，然后我们再往下面走，对吧？好，现在的话就没有了。现在的话，你就需要自己去点击阅读更多了啊，阅读更多了啊。好，那么点击阅读更多的话，它其实也是通过这个阿贾克斯的方式把它给加载进来的。那么如果我们就是说想要去实现那个全站爬虫的话，其实我们在这个详情页面哈。应该是要去去什么的 follow 里面的这些推荐的这些文章，对也要去 follow 啊。所以的话，我们这地方这个 follow 是让它等于这个 true，好吧？这个 follow 让它等于这个 true 啊。好，那么写完这个东西以后，接下来我们要做的事情就是去解析这个里面的这些内容了，对，解析这个里面的内容啊。好，那么解析这个里面的这个内容哈，我们的话首先来分析一下我们这个解除这个文章里面它这个。详情页面有哪些数据我们需要解析啊？首先第一个的话是我们的这个标题，对不对？好，第二个的话是我们的这个头像以及这个作者他的名字，还有是什么呢？还是这个时间还是这个时间，还有是这个字数、阅读、评论、喜欢。那么这些数据的话，我们这节课先不跟他讲啊。为什么不跟他讲呢？因为这些数据它其实不是通过网页渲染的方式加载进来的，就是你在请求这一个页面的时候，它不是通过这一个 URL 返回过来的，它是通过另外一个阿贾克斯请求把它给请求回来的，明白是吧？所以的话，这就为什么我们需要使用那个Selenium 加 Chrome Driver 去爬取检索网这个网站的一个原因，因为它这个里面很多数据的话都是什么呢？都是阿贾克斯加载进来的啊。而且下面我们来看啊。除了下面这个内容的话，毫无疑问我们是需要爬取，对吧？这个内容可以爬得到啊。然后下面还有什么呢？下面还有这个专题，就是这篇文章它属于哪些专题。那么这个专题的话，它也是通过那个阿贾克斯的形式把它给加载进来的，明白是吧？然后的话还有什么呢？还有这个推荐阅读，这个推荐阅读也是通过阿贾克斯加载进来的，明白意思吧？所以的话哈，如果我们使用传统的 Scrap 框架去爬取的话，我们不调那个Selenium 加 Chrome Driver 的话，那么这些数据我们根本就拿不到根本就拿不到好，那么我们这个地方先来讲一下传统的爬虫方式传统的爬虫方式，好吧？好，这地方我们再来去讲这个解析哪些数据之前，我们的话先来定一个 item 先来定一个 item 好，来到我们这个 item 这个地方，我们给它取一个名字就是文章 item 好，第一个动词 title， 这个的话毫无疑问需要的，对吧？第二个，的话是那个 contain 的，等于这个 scraping scrap 点 field， 对吧？还有一个下面一个是那个文章的 ID 文章的 ID 的话我们也需要保留一下哈。这个文章的 ID 的话是简书上面这个文章的那个 ID， 好吧？这个也要保存一下。然后的话还有是那个原始的 URL URL 是的这个 scraping 点 field 保存这个原始的 URL。还有是那个作者作者 AUTLY 等于这个 scrap 点 field
还有是那个作者的头像 A B A T Avatar 等这个 Scribby 啊 S C I B Y 点 Field 对吧？有这些数据的话，我们现在的话啊，是按照我自己的想的方式去爬取啊。大家如果在公司里面去爬取一个某个网站的时候，那么你就要跟你的产品经理或者是跟你公司里面的某些人啊沟通好，说，哎，我现在爬取这个网页，哪些数据我是需要的，对吧？啊，哪些数据是不需要的啊？那么我们这样的话就可以确定好这个需求啊。好，那么我们这个头像也把它给下了，然后的话还是时间 public time 啊，跟这个 scribe 点 field 好吧？好，保存下。好，那么我们大概的内容啊就是这些，好吧？大概的内容就是这些啊。还有一些比如说这个阅读啊评论这些东西我刚刚也讲过了啊，就是这些数据的话它其实通过阿贾克斯请求过来的。这个地方我跟大家看一下啊，看一下吧啊，右键我们来查看一下网页源代码啊。那么大家怎么去验证啊一个网站一个网页里面一些数据是通过阿贾克斯请求下来的，还是通过这个传统的方式，就是直接渲染这个网页的时候它就渲染下来呢？非常简单，你只要查看一下这个网页源代码，如果啊这个网页源代码当中有拉这个数据，那么说明这些数据的话是通过啊这个直接渲染这个 URL 把它给架子进来的。那么如果这个网页源代码当中没有的，那么就是通过阿贾克斯架子进来的，明白意思吧？这个话一定要跟这个来进行区分哈。你这个地方检查点击这个 elements， 这个 elements 这些元素的话它是在内存当中的啊，就是这些元素的话它是就是即使它是通过阿贾克斯加载进来的话，那么我们在这个地方也是可以看得到的啊。我们这个查看网页源代码这个里面的话它是只能查看到这些通过网页渲染回来的，好吧？比如说我们这地方我们看一下这个阅读啊，阅读是10342对吧，可能叫 C 复制问，然后的话来这地方可能叫 F 搜散，这地方应该是它是通过这个东西把它给加载进来的，对吧？啊，那么其实的话我们它是放在这个 JS 当中啊，是放在这个 JS 当中。那么其实的话既然它有这个东西啊，有这个东西的话，其实我们在爬取这个网页的时候也可以通过这个东西去爬取这个里面的数据，对吧？也可以好吧，也可以啊。好，然后的话我们再来看一下啊，下面的什么呢，下面的这些文章，比如说这个给系统类这个东西可能叫 C 复制问啊，然后再来这边来到这里啊，可能叫 F 搜一下啊，这个的话也有是吧，也有的话刚刚我看到是没有哈，我来看一下还有没有下面的啊，一些推荐文章啊，一些推荐文章的话它是没有的啊，这个就没有是吧？看一下100人拿它装逼，这个话就没有了，对不对？哎，这个就没有了啊。可能有些有哈，有些没有啊。相关文章啊，好吧，那么我们这个地方的话就先不管了哈。之前我看的话，在一些页面里面的话啊，它是没有的啊，是没有的啊，所以的话就没有办法，就只能通过那个Selenium 加 PhotonJS 啊，加那个 Chrome Driver 的那种方式啊来加载，好吧？好，那么我们首先通过传统的方式去走啊，好，然后我们来到这个地方啊，来去解析这个数据啊。第一个 title 等于这个什么呢 response 点那个 xpath 啊，然后的话这个地方是它是 H1 标签，我们来看一下啊。它的这个 H1 标签下面，然后的话这个 class 是等于这个 title 啊，那么我们这个地方就写 H1 标签，然后 class 是等于这个什么呢，等这个 title 下面的这个 test 文本，对不对？然后这个地方点一下 get， 这样的话就可以拿到这里面的数据了，好吧？好，那么我们这个地方哈，为了做个测试，就是说为了测试我们写的这个 xpath 语法写的这个解析是否正确，那么我们这个地方的话啊，就用那个scribe shell 来做一下，好吧？好 ，scribe shell， 然后的话把这个 ul 给进去，可能叫 c， 然后啊这地方啊来粘一下。啊，我们看一下啊，这个地方有问题哈，这个代码里面有问题的话，它就会，这个代码里面应该也没有问题吧？没有问题，这个地方为什么报错呢？看一下啊，rule 对象不是可迭代的，
这个有问题吗？是没有问题啊。问题找到了，因为这个 rose 它是一个元组啊，元组的话，在这个里面是指，如果元组里面只保存项哈，你必须后面的话必须要有一个逗号，好吧？必须要有一个逗号啊。好，这个地方的话，刚刚不小心删掉了啊。那么我们继续来走啊。好，这样的话就 OK 了哈。接下来的话，我们再来把这个代码放到里面去看一下，看一下能不能获取到这个 title 啊，可能叫 C。然后的话，这个地方来张贴一下啊，title。哎，是不是可以拿到这边文章的那个名字啊？对，好，那么有用。接下来我们继续取下面的东西啊。第二个东西是这个作者 AUTOR 等这个作者，我们来看一下怎么去取啊。然后的话，这边右键来检查一下啊，它是在哪里呢？它是在这个先拿到这个头像，好吧，先拿这个头像啊。这个头像它是在这个 A 标签下面，哎，这个 class 是等于 avatar 的这个 A 标签下面，然后的话里面的 image 标签，对不对？这个头像的话，我们也写一下啊，就是这个 avatar 啊，avatar 就是头像，等于这个 response 点叉 pass，然后这个里面我们拿到这个 A 标签，A 标签它有什么样类型呢？它的这个 class 是等于这个等于这个 avatar avatar 对吧？然后下面的这个 image 标签，下面的这个 src 属性啊，好，这样的话就可以拿到了。那么接下来我们来拿下，看一下啊，保存复制版，拿到话拿到这里面来。好，这样的话是不是就可以拿到这个 UI 啊？对不对？这个前面的话，它只给两个斜杠，没有给一个 HTTP 或是 HTTPS 啊，它就意味着这个 UI，如果你单击这个网站使用的是 HTTPS 协议，那么的话，它这里边也是使用的是 HTTPS 协议。如果你这个网站使用的是 HTTP 协议，那么的话，它也是使用的是 HTTP 协议，好吧？好，这个地方我们就保存这个就可以了，保存这个就可以了啊。好，然后的话还有一个是那个author 就是。用户啊，那个作者吧，作者的话是在这里，对吧？作者的话是在哪里呢？在这个div 是等于这个 info 下面，然后的话这个 class 啊 span 标签是它的 class 是的 name 下面的这个 a 标签里面，对不对？好，那么我们也是来取一下啊。这地方我们直接这样去取吧，就先。我们先直接通过这个 span 标签来取啊，就是 span 标签，然后的话，它的这个class 是等于这个 name，对不对？name 下面的这个什么呢？这个a 标签下面的这个 test，对不对？它是在这个 span 标签下面的 a 标签下面的 test，对不对？然后的话，这个地方再给个 get 啊，好，再来复制份，然后的话再来到这个地方来张贴一下啊，好，哎。好，这样的话是不是就可以拿到这个作者他的名字啊？对，好，拿到这个名字后，接下来我们再来下面的东西哈。下面的东西还有什么呢？还有是这个发布的时间，好吧，pub time。发布的时间看一下在哪里拿啊？是在这个地方对吧？它是在这个 span 标签下面，然后的话这个 class 是等这个 publish time 啊，下面的这个文本对不对？好，下面的。span 标签，然后的话，这个 class 是等于这个，对吧？下面的这个 test，然后点 get，来看一下啊。好，这样的话也是可以拿到。这个文章它的这个发布时间的，对吧？后面多了个星是吧？多了个星，我们就把它给去掉啊，把它给去掉啊，点 replace，然后是把这个星把它给替换成一个空的字符串啊，替换成一个空的字符串，好吧？还有是下面的一些东西哈，下面的这些东西的话，我们不需要去排，我们直接拿就可以了。比如说这个 article ID 的话，它其实是在我们的这个 URL 上面绑定了，对不对？在我们这个 URL 上面绑定的，所以的话，我们只要通过这个 URL 啊，拿到这个 URL 以后，我们再去取这个里面去取就可以了，对不对？好，这地方我们来写啊，然后是那个 article ID 是等于这个 response 下面的这个不是 response 的 URL 啊 URL，然后的话这个 URL 的话。它有两种形式哈，这个 UR 的话，它可能有两种形式，有哪两种形式呢？有可能是第一种形式，可能叫 C 啊，这种形式，也有可能是这种形式啊，就是它只有前面这部分，啊，就是这个 UR 的话，只有前面这部分，这两种 UR 的话，我们都是需要去排解的，对不对？
那么我们在分析这个东西的时候啊，我们怎么去把这个里面这部分把它给拿出来呢？我们可以这样做哈，首先的话，我们根据这个问号来进行分割啊，根据这个问号来进行分割，在一个 UL 当中哈，一个正常的 UL 当中，它是只有可能出现一个问号的啊，只有可能出现一个问号的，好吧？啊，因为问号后面的话，它接的就是那个参数了，接的就是那个参数哈。所以的话，这个问号它在我们的 UI 当中是一个比较特殊的一个这样的字符。所以的话，在 UI 当中，我们就可以就只有一个问号。那么我们首先可以这样做哈，先通过这个问号来进行分割，来进行分割啊，分割成前面这部分以及后面这部分啊，以及后面这部分。然后的话，我们取到以后，再去取到前面这部分，对不对？取到前面这部分以后，再去根据什么呢？根据这个斜杠来进行分割。根据这个斜杠分割完以后，我们再取到这个后面这部分，明白意思吧？那么如果你是这种 UI 的话，我们采用同样的方式也是可以的。好，第一种，我们开始通过这个问号的方式进行分割，对不对？通过问号的方式进行分割，那么在这个里面的话，是不是不存在这个 UI，不存在这个问号啊？不存在这个问号的话，它就只会返回这个东西，它就只会返回这个东西，好吧？返回这个东西以后，我们再取到，再把这个东西把它给拿出来，拿出来以后再使用这个东西进行分割，然后的话再把这个东西把它给拿出来，明白是吧？所以啊，我们这个地方啊，就是说你其实是两种不同的 UI，那么我其实可以采用同一种方式去做啊。好，首先的话，是通过这个分割啊 UI，然后的话，首先的话拿到前面的这部分，好吧，前面的这部分啊，那么。这个前面这部分的话，我给它取名叫做 UI1 吧，UI1 等于这个什么呢？等于这个 UI 点 split 啊，SVLD 根据什么东西能分割呢？根据这个问号来进行分割，根据问号分割以后，它就会分为啊，它就会返回一个列表。那么这个列表里面装的就是这两个东西啊，可能叫 C，然后的话这个地方来写一下啊，它装的列表就是一这样东西啊，一个这个以及什么呢？以及后面这一个啊，以及后面这一个，好吧？以及后面这个，所以的话，我们是不是只要去把前面这部分取出来呀？对不对？啊，这个地方还要说明一点哈，如果它是一个这样的 UI 的话，那么你根据这个问号分割，它就直接返回这个东西的啊，就直接返回这个东西，它就只会返回这个东西。所以的话，我们这个地方进行分割以后，我们只要把第零个数据把它给取出来就可以了。这意思啊，它这个地方是不是也是第零个吧？这地方是不是也是第零个吧？对不对？好，然后的话第零个，好，那么接下来。UI1 以后拿到以后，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去拿到这个 ID 了，对不对？有这个东西，我们就可以根据，根据这个东西，根据这个东西来进行分割。分割完一次以后，我们再去取到这个分割里面的最后一个，对不对？最后一个啊，好，那么的话就是 ARTICLE ID 等这个 UI1.split 的，根据这个斜杠来进行分割。这样的话要去取最后一个，这个地方给个负一就可以了。这样的话就可以拿到最后一个 ID 了，好吧？就可以拿到最后一个 ID 了啊。好，那么这个话也是非常简单啊，非常简单啊。好，那么拿到这个 ID 以后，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下还有其他的哦。二种 UI 的话，这个的话更好拿了，对吧？就是直接是response 的 UI 就可以了，对不对？好，那么接下来我们所有的数据这些数据都拿到以后，接下来我们再把那个 item 把它给拿过来啊。from 下这个什么呢？知乎 spider 啊，不是知乎哈，是那个简书 spider 点那个 items import 一下我们的这个article spider article item 啊。好，这个地方 item 是等这个 article item， 然后的话这个。title 的话是等这个 title 啊，然后的话这个 ava 啊 t 啊等这个 avatar 啊，这样来写吧，这样的话写起来比较好看一点啊。好，然后的话还有什么呢？还有是这个 pub time 是等于这个 pub time， 对不对？还有是这个 url 啊 origin url 的话是等这个 response 点 url， 对不对？还有一个是那个article id article id 是等这个 article id 啊。还有这个作者 AUTOR 是等这个 AUTOR， 对不对？好，还有什么？看一下这边的话，总共是有几个？一二三四五六七，七个，对吧？这个地方啊，一二三四五六，还少了一个是吧？少了哪个呢 ？Contain 都没有，对不对 ？Contain 都没有啊，最重要的东西没有啊。好，这个地方来写这个 Contain 的啊。这个 Contain 的我们该怎么去拿呢？这个 Contain 的我们来。分析一下也是啊，我先把这个东西拿到右边来啊，来分析啊，它是在这个下面对吧？这个的话，它是不是在这个 show contain 的这个下面啊？对不对？好，那么下面所有的内容，我们都是需要把它给拿到啊。下面所有的内容的话，其中就包括这些 HTML 的这些标签，好吗？为什么我们要把这些 HTML 这些标签也把它给拿过来呢？
你想一下，我们在爬取这个网，我们要去爬取简书上面的这些文章，我们的目的是什么呢？当然哈，你有可能很多目的，那么其中一个可能最直接的目的的话，就是我把这些数据爬取下来的话，然后的话放到我自己的网站上面去展示，对不对？好，那么放到你自己的网站上面去展示的话啊，那么这个里面这些这些什么呢？这些布局啊，这些东西你是不是还得去保留啊？那么这些布局这些东西的话，你就必须要去留住这些标签，好吧？比如说留住这个 P 标签啊，留住这些 image 标签这些东西。明白是吧？所以的话，我们这些里面这些 HTML 代码，我们就给它留下啊，给它留下啊。所以的话，我们只要拿到这个 DIV， 然后的话再拿到这个里面的这些内容，这样的话就 OK 了啊，这样的话就 OK 了啊。那么这个它的类的话就是 show content 啊，可能叫 show 复制本，然后的话这边来写 DIV， 然后的话它的这个 class 是等于什么呢？等这个 show content 的。这样的话，我们不要再去调这个 test 这个函数了哈。如果你这地方调你这个 test 函数的话，它就会将这一个 DIV 当中所有的这些 P 标签啊，这些 HTML 标签全部把它给删掉，只会去留下这些纯文本信息啊。那么这样的话是我们不希望的，对不对？我们希望的话是把这里面所有的 P 标签啊，我们内容全部都拿出来啊。所以的话，这地方我们就不要去给这个 test 这个东西的啊，好，把它给删掉。然后的话，这地方给个 get， 这样的话就可以把它给拿出来啊。好，那么接下来复制一份，然后的话来到这地方，我们来测试一下，哎， content DNT。这的话是不是就把全部把它给拿出来了？对，全部都把它给拿出来了啊，就是关于这个文章的详情，文章的详情啊。好，拿到这些数据以后，接下来再放到这个地方来啊 ，content 等于这个 content， 对不对？等于这个 content 啊。好，然后的话再一二的回去一二的这个 item 啊。好，一二的 item 啊。那么一二的 item 以后，接下来我们就要把这个数据保存在我们的这个 MySQL 当中，保存在这个 MySQL 当中啊。好，那么这几个的话我们就暂时先讲到这个地方啊，至于这个保存下几个我们再跟大家讲解，好吧 ,OK 啊，那么这样的话我们的这期课程就讲到这个地方，大家在课程里面啊也去跟着我这个步把它给完成一下啊。好，感谢大家。